要不是你在我身旁，我不知道那些日子该怎么牵强，还好有你的陪伴，要不然我早就已迷失了。对对，不用太站着，就站两排，没够泡就拉完就。要不是你给我力量，我不知道该怎么独自面对黑暗。我想我一直习惯紧紧地躺在你的怀中，别勇敢，亲爱的，谢谢你爱我，虽然我像个小孩，你喜欢独自的心之外还有点变态，可是有你在我就会乖乖，你就是我的个性，我的最爱，亲爱的，谢谢你爱我，虽然我真的很帅，很多人说我像金城武，真的不意外，因为有你在我看到未来，你就是我将来要娶的老婆，亲爱的三三，这阵子对不起，瞒着你在准备这些，然后还记得这里吗？是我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，还记得我们吃完饭的时候，我们去青草湖，那天晚上我们聊了很多，我才知道原来外表看似坚强的你，内心其实是很脆弱的。在那时候，我就跟自己说，如果有机会，我一定要好好疼爱眼前这个女人。还记得跟你告白的那一天，我去准备了你喜爱的卡通人物派大星、小小兵，还跟你求婚，不，来跟你告白。但是现在，我请你身边很重要的好朋友还有家人来见证这一刻。这一束是桔梗花，代表至死不渝的爱情。那我们不用麦克风，顾嘉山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不会。爱的，谢谢你爱我，虽然我像个小孩，脾气坏，酷似的心机歪，还有点变态，可是有你在我就会乖乖，你就是我的个性，我的最爱。亲爱的，谢谢你爱我，虽然我真的很帅，很多人说我像金城武，恭喜你们要结婚了。我觉得非常开心，我希望以后每年都可以赢你们夫妻两个人的钱，谢谢你们，早生贵子啊，不失恋的时候大家在那边哭，要陪我要陪我啊，现在啊求婚了啊，还不错，祝你幸福，早生贵子，不用戴套，赞。我一直以为第一个结婚的是黄正常，没想到是你。呀呀，来恭喜，不用戴套，恭喜，握手，OK， 恭喜，就这样，好不好？下一个，赶快生一个小宝宝，祝你们新婚愉快。
一定要幸福哦。好，祝你们永浴爱河，个性要改一下啊。哎，藏豆石头啊，藏豆石头哎，自己要狩猎一点啊，不然没有人要啊。好了，你要祝你要准备结婚了啦，然后酒准备多一点给我喝，然后我会帮你特技表演，特别来宾。好了，恭喜你啦！嗨，祝你新婚愉快。哎 ，Hello， 祝你新婚愉快，祝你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早生贵子，赶快生个儿子！恭喜你要结婚喽！恭喜，南哥，恭喜你进入人生的下一个阶段了。祝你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亲爱的涵涵，谢谢你，我们大概认识了大概10年吧，蛮久的，但谢谢你这2年的照顾，很开心我们可以走到现在，因为其实中间有一些波折，那。希望未来我们可以沟通，沟通很重要，因为是我不太能沟通啦。谢谢你愿意牵着我的手走下去，谢谢。